金门有一名 O 型的女窃贼到京城市区的土地公庙用铁丝去勾香油钱，有信众来拜拜看到呢，立刻大声的喝止女贼，拔腿就跑，双方还发生拉扯，最后警方赶到，还民众合力将她逮捕。妇人全副武装包紧紧，若无其事走进土地公庙，二话不说靠近功德箱。不过她鬼鬼祟祟，有香客进门拜拜，立刻靠在墙边。她原本偷窃了已经数百元啊，当那民众发现的时候，他要赶快把那个偷来的钱塞回去。原来这是一名小偷，他用粗的铁丝来勾香油钱，身手相当熟练。不过他的好运已经用完，另一名香客撞见，双方拉扯扭打。出门来制止他，那就把他挡在庙这边，不要让他出来。两人从庙里打到庙外，警方接获报案赶到现场，才将他制服逮捕。据了解，家住金门金沙镇的妇人疑似缺钱花用，才会跑到金城镇行窃。不过整个过程都被监视器拍得清清楚楚，妇人百口莫辩。